这么好啊？这个怎么卖？一个50，一个50跟油加起来甩跟子烤的，多好吃啊！对啊，我先烤再给你啊。那我们可以买一个水饼，2个人吃要不要？那我买一个水饼，你会贵些吗？好，那帮我弄一个。你要什么口味？什么口味？鸡肉好了。你要想吃其他肉吗？好，鸡肉啊，鸡肉小饼。我等下拿去。可以拍啊，好，老板。要不要辣？一点